食之无益。其尾后人尿处定之，令因肿痛致死，拔去乃月。被刺毒者，以鱼护竹及海獭皮解之。竹鱼味甘性平。出广南桂林湘江，状似青鱼而少骨刺，色清脆可爱，鳞尖有珠点，多时发疮疾。鳖肉味甘性冷。同猪兔鸭肉食损人。同芥子食生恶疮。同苋菜食令腹中沉肉鳖害人。不可同桃子、鸭子、鸡子食。礼记云：食鳖去丑，胃颈下有软骨如龟形，食之令人患水病。有冷气假人，不宜食之。凡鳖三足者、赤足者、独目者、头足不缩者、目似线者、腹下有王字形十字纹者、腹有蛇纹者、目白者、山上生者名旱鳖，并有毒，食之杀人。夏天亦有蛇化者，时需慎之。任腹食之，令子短相。薄荷煮鳖能害人。鳖无耳，以目未听。唇齿无雄，以舌未辟，故烧之可以治鳖。欲闻叮则死，得闻煮则烂。熏闻者又用鳖甲，物相报复如此。驼亦鸣而鳖伏，性相制也。池中有鳖，鱼不能飞。其胆味辛辣，破入汤中，可待焦而辟腥。其性味葱及桑灰。甲无群而头足不缩者，名曰纳鳖。有毒，食之令人昏塞。以无兰煎汤，服之利解。甲亦有毒。三足者名曰能鳖，有大毒，勿食杀人。龟肉味酸性温。此物神灵，不可轻杀。六甲日十二月俱不可食，损人神。同猪肉、菇米、瓜苋食，害人神。龟板当心前一处四方透明，如琥珀色者佳。头方角短，壳圆板白未阳。头尖角长，壳长板黄未阴。其膝以耳，常属于手，雌雄尾交，亦与蛇匹。龟老则神，年至八百，反待如前。龟闻铁身则浮，闻则死。香油抹眼，入水不沉。老桑煮之易烂。龟尿磨瓷器，能令软。磨墨疏时，能入数分。取龟尿，以猪鬃或松叶蒸其鼻即出。金线绿毛龟至疏似辟度。虾蛇龟甲肉剧毒，不可食之。肉味甘性平，为毒。裂而悬之，一夜便绝垂长至的，闻人声则收。常属于手，以鳖为雌，其肢磨铁则鸣，老能辨媚。非即服食之。螃蟹味甘咸，性寒，有小毒。多时动风发或乱，风急人不可食。任腹食之损胎，令子头短及横生。不可同举藻荆芥食，同事时令沉冷肌腹痛，服木香之可解。味精双蟹有毒。腹中有虫如小木鳖子而白者，不可食。大能发疯。有毒螯、独目、四足、六足、两目相向，腹下有毛，壳中有骨，头背有黑点、足斑、
目赤者，病有毒，不可食。中其毒者，服冬瓜汁、豉汁、紫苏汁、蒜汁、芦根汁皆可解之。糟蟹罐上放皂荚半锭，可久留不坏。罐底入炭一块，不煞。见灯一杀。的交易的皂荚或蒜及少粉可免杀。的白芷则黄不散。的葱及五味子同煮，则色不变。其黄能化七味水，其熬烧烟，可及暑。其有毒，时多发吐痢。又有见蟹之类，病有毒，不可食。雄者其长，雌者其圆，腹中之黄，随月盈亏。流水深者，色黄而腥，止水深者，色淡而腥。棒肉味甘咸，性冷。多时发风动冷气，马刀肉有毒。鲜肉味甘咸，性冷，为毒。多时发嗽及冷气消渗。蛤蜊味咸性冷，与丹食人相反。食之令腹结痛，以枇杷和同煮脱丁。蛏肉味甘性温，天行病后不可食之。憨肉味甘，性为温，多食令人痈气，同饭食不口前。砗磲盖瓦笼之，大者作杯，祝酒满过一分不易。但菜味甘性温，多食令头目昏闷的为利可矣。酒食托人发，服丹食人食之，令长结。烧食即苦，不宜人。以少米先煮熟后去毛，再入萝卜，或紫苏，或冬瓜同煮，尤佳。田螺味甘，性大寒，其肉是月盈亏，有冷饥人勿食。小者名螺丝，性味相同。清明后其中有虫，不可食用也。细长者名海丝，味咸性寒，肉绿色。鱼味辛咸，性平，为毒。多时令咳嗽，发疮癣。其形雌长腹雄，失雌，雄疾不动，取必双得。其血碧色，尾有诸如素。烧之可以及暑，闻是即死。小者名曰鬼，食之害人。海味咸性温，即海蜇。五口眼腹赤，快然一物，以虾为目，虾去则蛀。近以断食反水则色白。肉味甘咸，性温，有小毒。多食动风助火，发疮疾。有病患疾患冷饥者勿食。小儿食之，令脚弱。鸡犬食之，亦令脚屈弱。深水田沟渠中者有毒，切勿以热饭盛密气内作食，毒人致死。无虚者，腹下通黑及煮熟色变白者，病有毒，不可食。勿与鹿肉、猪肉、鸡肉同食。任腹食之，令子难产。海味甘咸，性平，有小毒。同猪肉食，令人多唾。闽中有五色，常齿鱼，鲍肝味对，功用相同。蛙味甘性寒，即田鸡。其骨热食之，令小便淋。任腹食之，令子身哑瘦腰。小蛙食多，令人尿闭，其下酸痛。有致死者，泪车潜水，饮可解。
正月初者名黄蛤，不可食。渔人多以蟾蜍去皮尾充，有毒勿食。海参味甘咸，性寒滑。患泄泻痢下者勿食。燕窝味甘性平。黄黑霉烂者有毒，勿食。牡蛎肉味甘性温，俗呼鲍鱼。海牡蛎可用，丈夫服之，令人无滋。驼肉味甘，性温，有小毒，食之发冷气痼疾。此物有灵，不可食之。其咸最毒，身具十二生肖肉，为蛇肉在尾，最毒。苓里肉味甘涩，性温，有毒。及穿山甲，其肉最冻风，风急人才食数卵，其疾一发，四肢顿废。然蛇肉味甘，性温，有小毒。四月勿食。其快者促，能卷人精，唯以芒草作助乃可。茱萸有毒于目有节，目能开合，二目不同，逆腮、全腮、无腮、白、脑白连珠，腹下单字形，形状异常者，并有毒，食之杀人。凡一切无鳞鱼皆有毒，宜少食之。任父食之，病难产育，令子多疾也。子金花入鱼根中，食之杀人。解茱萸毒黑豆汁、马鞭草汁、橘皮、带黄、芦根汁、破消汤饮之，皆可解。凡中秋鳖、虾马毒，令其下痛、小便秘，用豆豉一合，煎浓之平饮之，可解。收藏止于鱼以干猪草一处，不变色味。藏白响以干稻柴同胞。凡洗鱼滴身油数点，则无咸，煮食下梅药少许，则不腥。卷七禽类。鹅肉味甘性寒，苍鹅性冷有毒，嫩鹅有毒。多食令人霍乱，发痼疾，生疮疥。患种毒者勿食。火熏者有毒。虚火咳嗽者勿食。鹅血味咸为毒。鹅卵味甘性温，多食鹅卵，发痼疾。煮鹅下樱桃叶数片，易软。鸭肉味甘性寒，黑鸭有毒。滑中发冷痢，患脚气人忌食之。新鸭有毒，以其多食蚯蚓等虫也。目白者杀人。长风下血人不可食鸭。鸭血味咸性冷，解诸药毒。鸭卵味甘咸，性为寒。多食发冷气，令人气短被闷。任父多食，令子失阴，且生虫。小儿多食，令脚软。患疮毒人食之，令恶肉突出。不可合鳖肉、李子食，害人。合桑葚食，令任父生子不顺。过食鸭肉所伤成甲者，以糯米甘温服一二盏，见消。鸡肉味甘酸，性为温，善发风助肝火。同胡蒜芥里及兔犬肝犬肾食，并令人泄痢。同鱼之食，成心甲。同鲤鱼、鲫鱼、虾子食，成痈疖。同塔肉食，成顿失病。同生葱食，成虫滞。同糯米食，生球虫。小儿食多，腹内生虫，五岁以下忌食。
四月戊时暴肌肉，令人坐拥尘漏。男女须乏有风病患食之，无不利发。勿同野鸡鳖肉食。黄雌鸡患骨蒸热者，勿食。鸡有五色者，圆鸡、白首者、六趾者、四距者。鸡死足不生者，焉鸡能啼者，病有毒，食之害人。老鸡头有毒，勿食。鸡肝味甘苦，性温，为毒。内则云：食鸡去肝，胃不利人。鸡卵味甘性平，为寒。多食令腹中有声，动风气。同葱蒜食，令气短。同酒食，沉风痛。同鳖肉食，损人。同塔肉食，沉顿失病。同兔肉食，沉泄力。任腹多食，令子失阴。以鸡子、鲤鱼同食，令儿生疮。同糯米食，令儿生寸白虫。同鱼块、同干姜食，令子生肝发疮疥。小儿患痘疹者，不为忌食，尽嗅其间食之气，恐生一魔也。醋能解淡毒，过食淡伤，紫苏子能消。人踏爆出鸡子壳，令生白癜风。野鸭味甘性凉，不可同胡桃、木耳、豆豉食。野鸡味酸甘，性为寒，春夏有小毒，患利人不可食。酒食令人瘦，发五至诸疮疥。同荞麦面食，生肥虫。同菌蕈、木耳食，发五至利下血。同胡桃食，发头风眩晕及心痛，损多益少，不可常食。卵同葱食，生寸白虫。同家鸡食，沉顿失病。自死爪甲不生者，食之杀人。不可与鹿肉、猪肝、鲫鱼、鱼、回鱼同食。薄玉肉味甘咸，性平。食多减一切药力，其血解百药蛊毒。不可与肉同食。雀肉味甘性温。勿同猪肝及鲤食。任腹食雀肉饮酒，令子多淫。多食雀脑，动胎气，令子雀目。同豆酱食，令子面。服竹人忌之。纯肉味甘性平。不可同猪肝食，令人生黑子。同木耳、菌子食，令人发滞。纯毛有斑点，善搏斗。豉由虾蟆黄鱼所化，中以卵生，四时常有。安肉与纯性味相同，形亦相似，但色黑无斑。豉由熟化，中复味属。下有东吴，今通乎味安醇也。鹧鸪肉味甘性温。不可与竹同食，令人小腹胀。或言此鸟天地之神，每月取一只享至尊，所以自死者不可食。其鸟非必难吃。燕肉味甘性平。七月戊时，伤人神。道家谓之天厌，不食味妙。酒食动气。礼记云：食厌去肾，不利人也。鸠肉味甘性热。急突厥雀。形似雌雉，属角无后趾，其尾憨及群飞，雌前雄厚。雉肉味甘性平，有小毒。
多时令人瘦，发无志。同荞麦面时，身肥虫。同豆豉时，害人。卵同葱时，身寸白虫。一名山鸡。山鸡有四种，四至而尾长三四尺者，谓至。四而尾长五六尺，能走且鸣者，谓至，俗通呼矣。四而小，手有彩毛，谓。四至而富有彩色，谓锦鸡，俗通呼谓锦鸡矣。又有土兽鸡，每春夏晴明，徐书汉下锦兽，文采焕烂，脸疾不见，养之并辟火灾，食之有毒。鸡肉味甘性平，出病后勿食，气猛，斗其必死。白肉味甘性平，患疮疖者勿食，黑气味相同。竹鸡肉味甘性平，极腻滑滑。燕云家有竹鸡蹄，白以化味泥，一辟必失。因鸡肉味甘性温，常食时阴，秋月即无。黄鹤喉肉味甘性平，极清佳，多时发喉皮，用生姜可解。桑肉味甘性温，极辣嘴，出病后勿食。玉肉味甘性平，即八个，天寒欲雪，即群飞如槁，欲不逾季，得气使然也。乌鸦肉味酸涩，性平，臭不可食，肉及卵食之，令人昏滞。喜鹊肉味甘性寒，妇人不可食。燕肉味酸性平，有毒，不可食，损人神气，不宜杀之。是燕人入水，为蛟龙所吞。燕作窝，常能容二匹圈者，令人家富也。窝穴北向，尾躯色白者，是数百岁燕。先精谓之肉之。四毛鹰肉味甘性平，有疮疖者少食。孔雀肉味咸性凉，为毒。食其肉者，自后服药必不效，为其解毒也。尾有毒，不可入目，令人昏意。恶疾于鹰，能啖舌，其肉腥恶，不可食。吃脑有毒，同酒食，令人酒醉健忘。鹤肉有毒，顶血饮之力死。性喜食蛇，蛇闻声而远去，人家触之，以辟蛇。鹳肉有毒，不可食。其骨入木汤芋头，令发尽脱，更不生也。又能杀树木。鹳生三子，一为鹤，迅即成阵，因变阳也。鸳鸯肉味咸性平，有小毒，多时令人患大风病。鲈肉味酸咸，性冷，为毒，即水老鸭。凡鱼骨梗者，密念鲈不已，即下任复食之，令逆生。猫头鹰夜勿煮制，能引鬼魅。诸鸟有毒，凡鸟自死自毙，自死足不生。百鸟猿首，猿鸟百首，三足六趾，一形一色，四翼。肝色青者，也禽身卵有八字形者，并有毒，食之杀人。卷八兽类，猪肉味苦，性为寒，有小毒。母曰聘曰至，子曰豚，母而去世曰。生江南者，谓之江猪，为肉无毒。
多时必血脉，若筋骨，须人机。疫病者，惊疮者，尤宜忌之。酒食令人少子伤筋，发素疾。豚肉酒食，令人遍体筋肉碎痛乏气。姜猪多食，令人体重作腹少有心气。酒食解药力，动气发急。伤寒、疟痢、痰固、致漏诸疾，食之必再发，难悦。反梅子、乌梅、桔梗、黄连，泛之令人泄力。茯胡黄连食之，令人漏精。茯甘草者忌之。铜牛肉食，身寸白虫。铜兔肉食，损人。铜羊肝、铜鸡子、铜鲫鱼及黄豆食，令人滞气。铜葵菜食，令人少气。铜荞麦面食，患热风、脱须、眉毛发。铜生姜食，生面斑发风。铜胡虽食，烂人奇。铜苍耳食，动风气。铜百花菜、铜无茱萸食，发滞。铜龟鳖肉、麋鹿驴马肉、虾子食，伤人。多食令人暴肥，盖虚风所致也。头肉有毒，多食动风发急，猪肉毒在手，故有病者忌之。象肉俗名槽头肉，肥脆能动风。脂膏勿令中水，腊月者历年不坏。反乌梅、梅子忌前期。脑胃肝性寒有毒。李记云：食豚去脑，能损男子阳道，临房不能行事，酒后犹不可食。今人以言酒食猪脑，是引贼入室也。血味咸性平，服地黄，补骨之，何首乌猪补药者忌之，能损阳也。铜黄豆食，治气。辛味甘咸性平，多食耗心气，不可和无茱萸食。甘味苦性温，猪苓杀精气入心，绝气归肝，俱不可多食。服药人勿食。不可和炙肉，却肉及铜鱼快食，身痈疽。铜鲤鱼忌鱼食，伤神。铜鹌鹑食，生面。肺味甘，性为寒。铜白花菜食，令人气滞发或乱。八月合宜食，至冬发疽。肾胃咸性冷，及腰子。酒食令人伤肾少子。虚寒者尤忌。冬月食之，损真气，发虚痈。之为毒，男子多食损阳。猪鼻唇多食动风气。繁花猪、病猪、白蹄猪、自死猪，煮之黄者为黄标猪，肉中有米腥味，俱不可食。烧肉忌桑柴。凡煮肉同皂荚子、桑白皮、高粱姜、黄辣不发风气的，就离乏易熟。煮肉封锅，入储石子二三十粒，易烂且香。夏天用醋煮肉，可留数日。煮腊肉将熟，以红炭头锅内，则不油气。洗猪肚用面，洗肠脏用砂糖，能去晦气。中病猪毒，烧猪食未末，水服前许，三次可搓。过食猪肉伤，烧猪骨未末，水服。或服盐虽之，生酒之，或加草果可消。煮硬肉入山楂数颗，易烂。
羊肉味甘性热，反半夏、菖蒲、铜荞麦面、豆酱食，发痼疾。铜醋食伤人心，铜烙食害人。热病、疫症、疟疾病后食之，复发至危。妊妇食之，令子多热病。头蹄肉味甘性平，水肿人食之，百不一悦。冷病患物多食，妊妇食杨木，令子精白。血味咸性平，凡诸阳血食久，鼻中毛出，昼夜长五寸，见如神，痛不可忍，摘去附身。唯用乳石、砂等分味丸，临卧服食丸，自落也。服丹时人忌食阳血，十年一食，前功尽亡。服地黄、何首乌珠补药者忌之，能解胡蔓草毒。脑有毒，食之发疯病。何酒服迷人心，成风疾。男子食之，损精气少子。白羊黑头，食其脑，作长痈。羊心有恐者勿食，能杀人。羊肺三月至五月，其中有虫，状如马尾，长二三寸，须去之。不去食之，令人痢下。甘味苦，性寒。同猪肉及梅子、小豆食，伤人心；同生姜食，伤人五脏，最损小儿。同苦食，病轻盲。妊妇食之，令子多恶。羊和饭饮酒食，令人多唾清水，成反胃，作噎病。凡煮羊肉用杏仁或瓦片，则易烂。同胡桃即来服煮，不骚。同煮煮助胃，以同气煮食，男子损阳，女子暴下。白羊黑头，黑羊白头，独角者，病有毒，食之深痈。中羊肉毒者，饮甘草汤解之。过食羊肉伤者，多食枣子、草果可消。黄牛肉味甘性温，为毒，食之发药毒能病患。牛夜鸣则臭不可食，牛病自死者，血脉已绝，骨髓已竭，不可食之。误食令人生丁暴亡，发痼疾，脾动下助病。温牛暴死者不可食，毒肝者有大毒，令人利血致死。北人牛瘦，多以蛇从鼻灌，故耳毒肝。水牛则无知，但蛇牛毛发白而后顺者，是也。人乳可解其毒，自死白首者，食之杀人。借牛食之发痒。黄牛、水牛和猪肉及黍米酒食，并生寸白虫。同酒蟹食和生姜食，损齿。勿同栗子食。黑牛白头者大毒，勿食。水牛肉味甘性平，忌同黄牛。患冷人勿食。蹄中聚精，多食令生肉刺。牛乳味甘性为寒，生饮令人痢，热饮令人口干气痈，温饮可也。不宜顿服，与酸物相反，令人腹中结。患冷气人勿食。同鱼食沉积，同醋食生甲。牛之味甘温为毒，多食发痼疾疮疡。牛脑味甘性温，为毒。热病死者，勿食其脑，
令身长庸。牛肝勿同于食，患风噎咸清。牛肠胃和犬肉、犬血食，病患。服鲜毛者食牛肉、牛乳，令般人病发。服牛膝人亦忌食之。凡煮牛肉入杏仁芦叶，则易烂。煮并牛入黄豆，豆变黑色者，杀人。中丁戒牛毒，用则兰根或柑橘根汁，或猪牙灰水服，或生菖蒲类酒，或甘草汤解之。猪脂化汤亦可解毒。过食牛肉所伤，以稻草和草果煎浓汤，多服可消。牛乃有功于世，人人君子，必宜戒食。狗肉味酸咸，性温，服食人忌食。九月食犬伤神，反伤鹿。同生葱蒜食，损人。同龄食，生癫。白犬和海食，必得恶病。勿治食，令消渴。任复食之，令子无生，且生虫。亦症即热病后食之，杀人。勿同鲤鱼、鱼、牛肠食，令人多病。春末夏初多犬，宜忌食。兽犬有病，发狂，暴死，无故自死者，有毒杀人。玄体犬伤人赤骨而燥者，气燥犬目赤者，并不可食。白狗血和白鸡肉、乌鸡肉、白鸡肝、白羊肉、蒲子根等食，皆病患。白犬乳久服，能断酒。犬肾为毒，内则云食犬去肾，不利人也。田犬长会善猎，吠犬短会善守。白犬虎纹，黑犬白耳，触之家富贵。纯白者主凶，斑青者食道而咬。凡食犬肉伤，用杏仁二三两，带皮盐细，热汤二三盏拌匀，三次服，能使肉尽消。犬智甚巧，力能护家，食之无益，何必视之？马肉味辛苦，性冷，有毒。同仓米，即米及仓耳食，必得恶病，食有九死。同姜食，发气嗽。同猪肉食，晨或乱。患疥疮下痢者，食必加剧。任复食之，令子过月难产。乳复食之，令子干瘦。马身绝，无夜眼，白马青蹄，白马黑头者，并不可食，令人癫。马鞍下肉色黑，及马自死者，形色异常者，并有毒，食之杀人。马乳味甘，性冷利，同鱼食，作假。马肝及鞍下肉有大毒，食之杀人。刷牙用马尾，令齿疏损。近人多用烧灰开拭，最腐齿龈。马脑有毒，食之令人发癫。马血有大毒，生马血入人肉中，一二日便肿起，连心即死。有人包马伤手，血入肉一夜致死。马肉上血洗不净，食之生丁肿。马汗有大毒，患疮人畜马汗、马气、马毛、马尿、马屎，病令加剧。马汗入疮，毒攻心欲死者，烧素甘灰灵芝浸洗，出白沫乃毒去也。使马肉毒发而心闷者，饮清酒则解，饮浊酒则加，或饮芦根汁，
或嚼杏仁，或煎甘草汤解之。中马肝毒者，猪骨灰、母鼠屎、豆豉、狗屎灰、人头垢病水服可解。中丁芥马毒者，则蓝根枝、猪牙灰、柑橘根枝聚水服，或生菖蒲酒解之。马食度横善走，食道足重，食鼠屎腹胀，食鸡粪生骨眼。以僵蚕、乌梅是牙，则不食，得桑叶乃解。挂鼠野狼皮鱼槽，亦不食。欲死马骨，则不行。以猪槽饲马，断食泥马槽，马汗者门病令马落居。细猕猴于臼，辟马病。马头骨埋于五的，以残。浸于上流，绝水其虫。驴肉味甘性平。与荆芥茶相反，同时杀人。同服此食，令人惊疾。多食冻风，脂肥尤甚。屡试屡验。凡驴无故自死者，易死者，力乏病死者，病有毒，忌食。芥赖及破烂受捐者，食之生丁种。将热驴血和麻油一斩，搅去末，煮熟成白色，亦一亦也。